你知道高手和老手有什么不同吗？或许从一张不起眼的出牌，我们就可以分辨出来。大家好，我是江哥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副四人抬轿如何选择的牌型，非常之经典。假如这个时候我们摸进一张7筒，你会打掉哪一张呢？我们先分解手牌，通过手牌的分解，要么打掉这张1筒，留下一个2、4筒和5、7筒的一个四人抬轿牌型，要么打掉这张7筒，留下一个1、2筒和4、5筒的一个四人抬轿的牌型。这种牌型我们在实战中经常会遇到。如果这个时候你还会纠结，不知道打哪一张最合适，那么后面的视频你就要认真观看了。要确定打哪一张最合理，我们需要做2个比较，一个是谁的有效进账更多，一个是谁的进账质量更好。如果我们打掉这张1饼，我们可以进2、3、4、5、6、7饼，6门牌可以实现听牌。那如果我们留下1饼，打掉7饼，我们有1、2、3、4、5、6饼，也是6门牌可以实现听牌。既然进章是一样的，那我们就必须看进章后的质量怎么样。留下7饼，打掉1饼，我们可以进2、3、6、7饼，4门牌可以实现2门听。那我们留下1饼，打掉7饼，我们可以进1饼、2饼、3饼，3门牌可以实现2门听。通过以上分析，很明显我们得出结论，这手牌留下7饼，打掉1饼才是最正确的选择。看似只有1张牌的差距，可能这一张牌就把你挡在了高手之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有不同意见，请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